到我的频道。那现在呢是一个美好的早晨，然后我们今天就有去 River Thames 有一个 sightseeing tours， 所以我们的船是11点，所以我们现在拿了早餐就去码头了，走喽 ！Hello， 大家好，我们现在在那个码头了，看看我身后的这个，看得到吗？是 London Eye。所以我们在等着我们的船，还有多20分钟，我们就可以上船了，所以好期待。然后这个船呢是直接去到 Greenwich， 然后我们可以到那个 Greenwich， 我们可以下船又再上船。那个船是每40分钟一趟，所以我们上船了之后，我们可以选择下 Tower Bridge Quay， 或者是下回来这里 Westminster Pier 这里。OK， 所以我们就打算等一下，先去 Greenwich 看看，然后我们再去 Tower Bridge 看看。所以今天的旅程好期待哦！现在到 Greenwich 了，所以我们要下去，大概走40分钟就有另外一趟的船，所以我们在这里大概走一下，所以大概40分钟我们就坐回来这个船，我们就去 Tower Bridge Quay 走喽。
OK， 我们现在在那个 River Thames 的隧道，是在 Greenwich 的。OK， 这样子的，我们要走过对岸哦。我们刚才从这一个地方走到这里哦，这里等下走去这里。我现在在 Tower Bridge， 看到我身后这个，噔噔。OK， 然后这里另外一边呢是 Tower of London， 看到吗？所以我们现在去继续走走啦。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falling down, falling down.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my fair lady. 这首歌是不是很熟悉呢？大家知道 London Bridge 是什么吗？就是我身后的这一座桥。这就是真正的 London Bridge 哦，给大家看一下 London Bridge。OK， 刚才走过的那个地方叫做 Tower Bridge。所以这个才叫做 London Bridge。那现在呢，我们要继续走咯，要去 Borough Market 找吃。OK， 我现在已经到 Borough Market， 就是这里啦。所以我们要进去里面找吃咯，走。
OK， 现在大家看到的是 The Shard， 309.6 米，是英国最高的建筑物 The Shard， 看到吗？超高的。OK， 我们刚才去一组吃了我们的晚餐，然后现在我们就来 Millennium Bridge， 就是我前面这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bridge 哦。这是 Millennium Bridge， 等下我们会走过去这个桥，去到对面的 St. Paul's。OK， 然后这里是The Shakespeare's Globe， 然后后面这个褐色的是 Tate Modern。OK。走喽！Hello， 我们已经到了最后一站，我的身后这个，St. Paul's Cathedral。So 结束了这个，我们就可以回家啦。所以我们就结束了今天的伦敦之旅 Day 1。回家咯，坐巴士回家咯。所以我们下个视频见咯，拜拜。